脖子转动，咔咔响，这里位置又僵又硬的，让崔老师完成这套颈椎保健操，一共7个动作，动作比较多，赶紧点赞收藏，跟着我一起练起来。第一个动作，前后点头20次；第二个动作，左右点头20次；第三个动作，廓形扬头20次；第四个动作，下拉扬头20次；第5个动作，前后绕肩20次；第6个动作，外旋绕肩20次；第7个动作，双臂抬肩20次。以上7个动作，每天早上起来我们练一练，让我们整个颈部位置又通透又舒服。关注崔老师，动作比较多，一定记得点赞收藏，跟着崔老师一起练起来吧。